这么多好吃的，可不能让媳妇看见。这臭小子，我得赶紧告诉女儿。你瞅瞅，邹某见过像他这么贪吃的，败了这么多鸡腿和蛋，他还要跟我耍心眼。先把肉藏媳妇碗里，等下看他的选择，咱随机应变就行了。妈，媳妇儿该饭了。呀嘿，这吃饭呀，你永远都是第一名啊。那必须的呀，咱妈呢？妈不管。他呀，在准备那个啥呢？啊？哎，你这碗里放那么多蛋，真是的，咱俩换。别，估计肯定是你的。哎，我爱吃。人呢，就不能那么自私，知道吗？哎，谁让你是媳妇儿啊？那就依你吃这吧。平常那么聪明，没想到这回竟然自投罗网，看来我这手法是越来越好了。先让他媚一会儿，等哈再打他个措手不及，这样才能让他感受更深刻，也只有这样他才会长记性。马做的菜也该好了吧。我去！哎呦我的妈！我去！是你的？我呢？我还担心他不会气你，没想到跑得比兔子还快，真是个贪吃鬼。这娘们可不像好人呢。妈也不知道能拖延多久，咱得赶紧吃，还不能让老杨看出破绽。这时间紧，任务重。你说这一人吃点不好吗？非要哈做都藏起来，为了不让他吃到，咱只能先撑着。我还以为是个红烧肉呢，原来是个大白菜。哎呀，你看他妈对你多好，那是为你身体好。真是，还好，差点整露馅了。不过媳妇儿今天这状态，应该猜不出来。这还捂着嘴偷乐呢，他怕是不知道我吃的有多卖力。多吃点蛋好，吃饱了就不会和我抢了。这心里有了谱，确实老实了不少。不过我妈这回挺靠谱的。白蛋呀，我昨天吃了五个，真香。我说的，我这囤了40个，咋一下子没了呢？哎呀，你赶紧看，咱妈孩子过来，一会儿饭都凉了。行行，我去瞅瞅啊，一会儿慢慢吃啊。早该说，耽误你大劲头。妈，咋回事啊？这回我得防好媳妇儿。都胖成这了，吃啥大骨头？这回我就放心了。开饭喽！来了！哎呀，看着还挺丰盛。来吧，选吧，选到哪个吃哪个。来了，我选这个。哎，不行，我吃这个。这不是耍赖吗？那这个我吃。行，给你吧，给你。一天天莫名其妙的，怎么舍得把他的肉给我？那又肥嘟嘟的，还不如我这盘里的呢。二蛋这什么条件啊，连这都看不上眼了，那他肯定有更好的。你别笑，咱这回顾及也不闹，就守着这个盆，我就不信他还能隔空取物。这吃面的声音也太大了。哎呦我的妈。等一下，我也馋你。这没吃饱啊，你再我来点。给，这个给你。太腻了，我不吃，我就吃你这个。哎呀，这个也拿走。啊，这盆里到底是个啥，能让他放弃红烧肉？赶紧把面吃完，等他想办法忽悠过来。我这玩的都快困了，他咋还不走呢？我说姐咋半天不来吃饭，
原来是将骨头吃了。我还是赶紧走吧，被妹夫发现就尴尬了。老杨包的这么紧，看来这回是吃不上他的了。妹夫，这是我刚泡好的面，你尝尝不？哎呀，我留着当宵夜了，你全给我造完了。妹子，来，这怎么还带续杯的？我得抠的吧，吃啥都赶不上趟。咱走着瞧。废话少说，吃饱了吧？还是看本大爷吃大烧鹅。是谁搞的鬼？有大骨头啊！我在这儿呢。行了，姑娘就吃瓜吧。哎，等会儿，妈，这太素了，我这么瘦，不适合吃这个。不吃活还吃？先把蛋给他挑完。不是这。哎，咱妈都分好的，你又抢啥？家里去做主，你不知道了对吧？知道我是姑娘，男人是家里的天，他爱吃啥就给他做啥啊！我去厨房看，再给你做点肉去。行行啊，我就吃这个，香着呢。一盘特豆皮还香着呢，他是不是被我气傻，在这说梦话呢？这管还挺沉的，不会真有货吧？咱妈不会往里放个猪蹄儿吧？我看看，瞎惦记啥？吃你的了！这么沉，指定不能失控，我得好好想想，等下怎么吃。一刀大排骨呀，大腰肉。他不是想吃肉想疯了吧？这肉吃的真香。肉？这豆皮怎么会有肉？我都吃了一周的豆皮鸡肉卷，还是咱妈听我，知道我爱吃。这咱妈给我了，那就我尝尝。老叔，小子你笑，你吃不完我还能捡漏，但这瓜就一个。刚才还嫌弃的不能行，一挺又肉走向流口水。我得再吃上俩月。估计啊，就能美美的穿小裙子了。嗯，不像有的人呐。我咋了？标准的二八身材，健壮的很。这健胖别笑。给你给我留点儿。烂的利你，你自己选的瓜，咋不知道跟我分？你别说，还真挺香啊。据说我还以为是豆皮呢。行了行了，都被你吃完了。放你抠的吧，我吃我的瓜，你别眼馋，我跟你说，这还真的是瓜呀，这妈，咋又是猪蹄儿啊？今天各吃各的，别吵，凭啥呀？我坐这儿，你这啥人呢？哼，我吃啥呀？别急姐，这还有呢。哦，哎，啥呀？我瞧瞧。哎呦，还是表弟安排的到位。来，坐这儿，咱俩一起吃。表弟还挺会来似的，多给他吃点青菜。他这是想干啥？有你们。早就听姐说姐夫爱吃独食，今天我也来会会他。表弟和老杨抢着吃，是想替我收拾他，想必也不会让我饿肚子。有道理。敢跟我抢吃的，那就让你知道谁才是高手。整天跟个小孩似的，在我的地盘还能让你欺负了，那我岂不是很没面子？偷吃蛋算啥本事？我不是在做梦吗？哎，表弟啊，你看你姐啥都没吃，再给她做点去。没事，我姐不会怪我的，是吧？那你俩吃吧啊，不还有呢？这回也让你好好感受哈被呛的滋味。也不知道管你表弟真是太气人了。
都成这样了还跟我嘚瑟你，大家是该不该让表弟常来？底下就一空盘，咋想都是媳妇吃亏。来姐你也尝一个。你都多胖啊，他不爱吃，给我拿来吧。你你这有你后悔的。我打小我的字典里就没有后悔这四个字儿。真是煮熟的鸭子都生罪孽了吧。姐要不来点这个我上班吃。哎，你不会自己买啊？说啥呢，这表弟给你做这么多好吃的，你看我啥都没有。姐谁说的没有，你看看盆里。啊！在这儿呢。哎，原来是个手机。哎呦我！哎呦我！手机！哎呦我的妈！姨夫可真幼稚。咱也教他们来个狠。今天不是你吃就是我吃，大不了就来个同归于尽。你想通了吗？我可真佩服自己，这味道自己都嫌弃，但也不能全吃完，这得留两个诱惑下媳妇。哦，哎呀，咋又是饺子呀？从年三十吃到现在，腻不腻啊？来来来，我给你做个饭，尝尝好不好吃？哎，小爷，姨夫正长身体呢，这份有蛋的留给他吃吧。这也不能硬来。外甥女说的对，那我先吃点饺子吧。你不是不吃饺子吗？小姨，再给你点，这分量大，我一个人吃不完。有我在，姨夫别想整到小姨。不知道老杨还能长个不？小家伙，就知道给我捣烂，待会儿连你也一起收拾了。饺子吃腻了还塞得那么快，这好好的蛋反而不吃，难道是个坏蛋？饺子吃完再让媳妇儿煮一盘，我也好借机行事。哎，媳妇儿，给啥饺子吗？我还想吃。吃肉上瘾了吧？哎，你这表现那么好，我带你盛点去。哎，小家伙也不能留。喂，再给姨夫弄点辣娃上去，回头带一起游乐场。好。小家伙跟我都还是嫩了点，先把他俩剩下的吃完。然后把加料的给放进去，这样就能神不知鬼不觉。这要还不成功，我直接倒立吃芥末。哎呀，刚没忍住，我吃点米饭，真不错啊。来吃吧，多吃点。这回铁公鸡这终于拔毛了啊。说啥呢，来来来来来，大家一起吃。吃吧吃吧。有人趁老婆不在赶紧把压岁钱藏好。那副鬼鬼祟祟的，让我看看藏的啥。哎呦我的妈。好戏开场了，妹子妹夫开饭了。来了来了。妹夫你先吃这个，妹子咱俩就吃点白米饭吧。哎呦，对我这么好。姐真吃白米饭啊？那咋，白米饭有惊喜。不对吧姐，你是不是给他藏啥好东西了？妹夫你别一惊一乍了，忘了咱俩的约定了？我们吃点咸菜再配点这个。大姐狠起来还真是六亲不厌，白米饭和咸菜都安排上了，这下可有媳妇受得了。吃独食还防不住你，姐还伤感着给，那不是为虎作伥吗？啊，真香！哎呀，这感觉不对呀，突然间对我这么好，是不是挖好坑等着我呢？哎呀，你俩这太可怜了吧！来来，这份给你们吃吧。我啊，先上楼看书去。哎，别走啊，这儿有鸡腿呢。哎呦，你这给我的吗？当然了，前几天你都没吃上，这回不藏了，直接给你了。还得是我亲姐，回头我请你。吃大餐吗？快点啊！你个真抠，姐，我请你吃啊。没事儿，谁请都一样。先吃米饭吧。妹夫这顿也少不了。
还舍给我的有惊喜，这是把妹夫当成妹子了吧？大鸡腿都整出来了，这要是有坑我也认了。吃饱赶紧车，不能在这受气。看啥看，这又不是我抢的，一会儿我就拿压岁钱去洗脚，你就在家吃白米饭吧。不明有你不爱吃的。走姐，咱俩吃大餐去。哎妹子，你这米饭没吃呢、啊、这儿留给他吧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。哎呀，夫君自有黄金屋。我的啥事？哎呦你妈。天公平店，一人一指即退。我都看见了还藏，那我岂不是白看了？拿来吧你。哎呀，还想跟我分着吃，你也配？这些单也分一下。好你个小老杨，杨管大刀你不走，非要起床独木桥，你就等着困骨头吧。还本来想可怜一哈他，现在看来则是笑话。毕竟狗改不了吃屎，老杨改不了吃独食。爸，你在干嘛？妈妈跟爸爸玩个游戏啊，咱们吃饭。爸爸，开饭啦！媳妇，来喽！宝贝，别影响我抢鸡腿的速度。来，你还吃的大啊？我不饿，我今天我吃这个。瓜又不顶饿啊，这是。我就吃这个。爸爸不是爱吃蛋吗？妈妈，我也想吃。小孩子想吃都知道问一下，他却一声不吭，只管拿。我就吃这个。不饿还吃那么多，真当我是三岁小孩？好你妈抠的，就准备了两袋，放上爸爸的。来，宝贝，看爸爸给你准备了多少？还不都是我买的。来，拿上，就吃吧。吃瓜的时候记得叫我。好的，去吧。你妈跟我抢就算了，怎么连你也要凑热闹？啥时候都忘不了他那张嘴，不过吃亏也吃在嘴上。这回我可小精了，不能仗着有忧就啥都不吃，那样媳妇儿容易起疑心。哎呦我的妈！这是啥呀？这也太好吃了啊！再来一口，赶紧吃啊！去吧，陪孩子去。你是想吃鸡腿吧？着啥急？我一会儿等着你吃瓜呢。过你的春秋大梦去吧，这瓜只能我吃，你就一边带着去吧。看他那一脸得意的样，咱得逗逗他。嗯，你怎么切这个呢吗？成大事者。不拘小姐，等我吃到嘴里再气你。这个你多买几袋，昨天晚上我饿了找半天都没找着。这我不吃，孩子也得吃啊。那孩子是你吧？我这次想的还挺周到的。问你个秘密啊，我这俩瓜里面啊都有个鸡腿，假装鸡腿还在里面。啊，那鸡腿哪去了？哎呀，哪有啊，你吃饱了赶紧去吧。啊！你不要，妈两个蛋，妈两个蛋，媳妇儿三个蛋。你咋分的呀？咱妈年龄大了，你给她吃那么多蛋？哎，我想咋分就咋分，要你管？就是，你管得宽啊？不是怕你吃，是这。是这啥是啥、嗯、我看你就是不想让咱妈吃。儿子别跟他一般见识、嗯、来坐这儿，妈再给你去做点好吃的。哎，好嘞妈。真是小瞧了二丹，竟然学会了挑拨离间、嗯、这哈婆婆真要给他一次了、嗯、一家人都向着媳妇儿，都快给我逼的没招了，今天咱让他孤军奋战一会儿。本来是为婆婆着想，这么一整，我倒成了猪八戒照镜子，里外不是人。妈现在站我这边，那我吃媳妇两个爪子，她应该不敢拦着。
现在又躲躲，一会就让你又躲闹货。哦，你别说，我这招还真管用，下回也给大姐策反了，这样就没人帮媳妇整我。快没了，过分了吧？老杨，你能不能长点心呢？干啥心？我就知道，吃得好，长身体。懒得理你，妈年龄大了，你让她吃那么多蛋，那能行吗？我就料到咱妈肯定会给我的，所以啊，我就这样分。你记不记？小心咱妈知道收拾你。你不说她咋会知道？对了，这鸡爪多备点，过几天我露营啊，这要配啥饺，刚刚好。你把剩下都带给你女同事吧，我买的回头和咱妈一起吃，她也喜欢吃。还是得指望儿媳妇，这同事倒是挺积极的。儿子，菜来了。妈，这准备的啥呀？没啥，就炖了几只大螃蟹。来，儿媳妇，你吃。妈，这不是我的吗？我这啥呀？你吃。哥，开饭啦！厨房还有菜呢，我再去端。去吧，去吧，去吧，等你们回来我再吃。小孩能做啥菜，就会忽悠人。让我看看这是啥，对他们就不该抱有希望。怎么又在吃独食？那我手里的就不给你了。这回终于吃过瘾了。哎，你吃完了咋不把盘子收了？谁说我吃完了？我还没吃饱嘞。你想吃自己做去啊？十五分钟就整好了，你抢我的干啥？哎，让我尝尝，好久没吃了。啊，这个给你，里边有好东西啊。我也好久没吃了。哎，小姨，您三天没吃饭了，就让给他吧，我厨房还有菜呢。既然外甥女舍了，那就不跟他计较了。小家伙难得帮我一回，估计是良心发现了。成天跟在后面帮他擦屁股，他还跟我抢吃的。姐妹们说咋样整他才能出气。还是火锅吃着有味，媳妇儿就等着啃瓜皮吧。啊，真香！不能让姨父得逞，我得帮小姨治治他。哦，外孙女还真有两哈子，等下看看做的什么菜。我再逗逗他。你给我留一点，别给我吃完了啊！外甥女压岁钱那么多呢，你让她给你买啊？哟呵，就你抠得很。这孩子快开学了，你怎么说给人家买点呢？占我便宜，给我也多挣几箱呗。想得美，想得美，好，让你想得美，你就给我吃瓜皮吧你。姨父，你是不是偷看了？哎，不会真是瓜皮吧？瓜皮好吃。哎。老杨的大鼻子，真的吗？将计就计，也让他傻眼。好久不见，还是这，我得帮嫂子收拾下他。小兔三姑，咱也得分开场，别被一窝端了。这空盘子得伪装一下。再把鸡蛋摆在上面，这样就正常多了。哎呀，这都不来吃饭呀。来了来了，今天就让你白忙一场。哎，咱妹来了你就整点这。你懂啥，他从小呀就爱吃菜。哥，我也喜欢吃肉啊。哎呀，你这有点不打字了，我就想吃点瓜。这菜可香了，那给你尝尝。哥，你还是留着自己吃吧。哎，然后再切。来来来，这蛋啊都给你们，都是你的。哎，你瞧瞧，哎，慢慢吃啊。果然在寡力。嫂子，你吃吧，我现在啊就等我哥的肉了。哎，我错了，我错了啊，我现在给你们冲喝的。亲兄妹明算账，你还是别理。孩子吃都不舍得给，就更别提我们这黄花菜了。先假装吃两口，等他放松警惕再行动。哦，哎，一个
两个。这都吃上了，应该不会和我抢了吧？啊！天不遂人愿，你可别给我捣乱。塔克终于走了，先假装喝一口。趁哥不在，我得赶紧告诉嫂子。哦，原来米饭里也有，要不是小姑子，就被他蒙了。华哥吧，幸好没发现。华华肠子不少，可惜遇到我姐妹俩，你也只能认栽。妈真香啊！从小跟我抢，长大了跟媳妇抢，这回也轮到你吃瘪了。瓜里还有你，赶紧喝完，让老杨再起冲。啊！关键时候不能唠唠麻将，咱就惯他这一回吧。嗯，原来藏瓜里是故意让我看的，还好被小姑子撞见了，不然他这婚就偷成了。要干啥干啥，给媳妇哄的明明白白的。哦，哎，咱吃瓜啊！真的？哎呀，你怎么还在这儿呢？哎呀，我还好没上当。啊！哎呦我的妈！儿子吃大碗，来嫂子吃小碗。你俩可行啊，养猪呢？我吃小碗。儿子听妈的，大的香。哥，咱妈给你藏了惊喜呢。惊喜啊？那这个吧，哎呀没了。走走走，别管他，妈再给我做点肉吃。走，这儿子真是没救了。大的不吃炫小的，他是不是被忽悠怕了？瞅瞅瞅瞅，哎，我就说了吧，少不了又是套路。不就一个鸡蛋吗？小姑子还舍我这份又好的你。哦，啊，瞅瞅，还有。但是个啥，还不是从我手里抢走的。小的果然都是精华，这不知道都第几个蛋了。我说怎么挑不起面呢？原来是别有洞天，里面还窝着我没见过的。他俩可不走，真是拐到姥姥家，只可惜这回被我发现了。不过蛋虽然吃了不少，但这面还没吃够呢。香菜香菜，你别说还真挺香。吃都堵不住嘴。嗯，还有包料呢，我放进去。真是都知道抢我的，那料还不会自己放，真是没话早瞅。哎，你咋不吃啊？我等肉呢咋的。哄三岁小孩的话你也信？我看你是饿傻了吧。给你的不要，等下可别后悔。啊，过瘾。就这给肉都不换还吃肉。你是吃不到才酸的吧？哎，我说太正了，多给我囤几箱啊，回头我放办公室。你这吃美了吧？哎，美了美了。嗯，那也该我美吧，是吧？该我吃了。啊，你赶紧吃吧，啰里吧嗦的。你说咱妈今天对你可真好啊。一会儿。哎呀哎呦我的妈！我呢？老婆不在，偷个行。妹子，你一盘，我一盘，不给你嫂子吃。哎，我没听见呢，这人咋区别对待呢？这样就不让我吃我了。来，妹子，看见又能咋地？看着点啊。咋还盖上了？我这个孩子，这次又想跟我哥吃哥的吧？弄啥呢，嫂子？赶紧吃。还得是小姑子，这老杨以为亲妹子能帮他，没想到是帮我对付他。好久没吃这种鱼了，不知道姐妹们还认得不？不好吃了。哥也太会找事了，三个人整两条鱼，那只能他不吃了。妹子吃的比我还快呢，不知道她想好咋给老杨交代么？我可不是好友。等下，给我哥准备了特产，一会儿啊，给他个惊喜。行，
一会儿你哥肯定特高兴啊。来喽，来，妹子，你的。怎么还有你呢？想吃自己做。寡毛不伤树，你是像猫宠户啊。这都吃多长时间了，咋还有呢了？我还寻思饿他一顿呢，那这情况我只能吃鱼馋他。哎，嫂子在这儿呢，你不怕他抢呀？哦，你吃完赶紧走，我们兄妹团聚，你在这儿有啥事啊？你别太过分了啊。哎，嫂子，这就受不了了，一会儿咋办呀？少姑你在，我不跟你一般见识。别动。茶店把这茶给忘了，还有妹子带地腿菜呢，也不知道老杨看见会是啥反应。我哥真是一点没变，还是那么好忽悠。这你别笑，我呢？现在我可不会跟你抢。嫂子，这啥红薯啊，这么好吃？带皮的小香薯，我从过年吃到现在啊，回头我再给拿点啊。包底这么近，我再兜兜他。干嘛？哥，嫂子没你大方，还是你买吧。啊？那我还是先吃我的鱼吧。啊！我的鱼呢？怎么变成这了呀？啥呀？这是？哎呦我的妈！